约翰福音二十章三十一节，但记这些事，要叫你们信耶稣是基督，是神的儿子，并且叫你们信了他，就可以因他的名得生命。使徒约翰告诉我们，他撰写约翰福音的目的。读到这卷书的人可以思想并且接受主耶稣所行的各样神迹，更为重要的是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他们个人的救主。还有很多人到今天还忽视、否认或者是合理化主耶稣的神迹。事实上，四部福音书记录了三十五个不同的神迹，在这里使徒约翰选择记录七处，为了让人可以来到耶稣面前接受耶稣作为他们自己的救主。因为耶稣是应许的弥赛亚，是神的独生爱子，信子的人得永生。昨天我们讲了，就是与神拥有亲密无间、持续不断的关系。